我又来了，我又来吃活猪子来了。有的人说我吃活猪子害怕，有的人说吃活猪子恶心，那有啥恶心的？这东西不就是鸡蛋吗？也没有毛，你看看多好啊！这东西好吃，这里边的东底下的东西不能吃啊、哦。蘸点我神奇的小干碟啊，嗯，特别特别的香。哎呀，这里边的汤汁一定要喝。说你咋啥都敢吃呢？这有啥不敢吃的？你看它啥都没有，不就是一个蛋黄一个蛋清吗？看看，大补啊！这边汤汁老鲜了，它是无菌的啊，它都不是那个，它里边都是壳都没坏。哎呀，蘸点小料点，嗯。开始吃这玩意儿，最早最早吃的时候，也不喝这里边的汤啊。这人呢，现在越来越会吃了。哎呦我的天呀，满满登登啊，它是五香的啊，有滋味儿。蘸上干碟，老美味了，嗯，好吃。